冰箱里还有半只鸡，今天就懒得去菜市场买菜了，用家里现有的食材来跟大家分享一道家常菜。处理干净的鸡，把它砍成小块，砍好放到大碗中调味腌制。碗里面调入适量的盐，一小勺白糖提鲜，还一点点的蚝油，两勺的生抽，再加上一勺生粉，先用手给它抓拌均匀。充分抓拌均匀后，淋上少许的花生油增香，再稍微给它抓拌一下，放一边腌制15分钟。来准备点姜蒜粒，再加上一小把红葱头，另外准备了一小碗的豆豉。热锅下一点油，先来把鸡块煎至两面微黄，一面煎好的反面继续煎。这只鸡有点肥呀，刚煎好一面就冒了很多油。翻好面后，给它淋上点白酒增香。煎香后，先把姜葱蒜倒进去炒香。翻炒片刻后，加入豆豉一起翻炒，炒出它的香味。全部六头炒香后，加入半碗的清水，把锅盖盖上，调中火焖5分钟。好了，5分钟已到，可以加点红椒搭配一下颜色，不喜欢的可以不放。把它翻炒均匀，出锅。一道家常小炒豆豉鸡就做好了，外焦里嫩，入味好吃，用来下饭下酒都非常不错哦。喜欢的朋友也来试试吧。